大家好，我是阿龙，今天带大家看一只那个犬舍的一只种母犬，西班牙普雷萨加纳利犬，给你看一下。这条是一只那个道家犬，是一条白虎皮的种母。这是犬舍里边，这个就是这个毛最柔软的一只，因为再一个它也是冬天嘛，冬天它那个毛比较硬，摸上去就特别的软。其他那几只狗就是那个毛摸上去还比较硬。这只母犬现在有2岁了吧，有2岁多了，现在也是马上发情了。这只犬是那个世界冠军贯彻的后代，贯彻的孙女。骨架还可以，现在。现在这个犬呢，就是市场价格吧，就是10000多块钱吧。这条呢，可能这几天可能就要搭配了，就是给它发情有几天了。这个毛特别软。喜欢这个萌犬的朋友啊，可以共同交流一下。